嗨，大家好，我是小陈。今儿个咱们上山捡田蘑菇，已经好多天没捡蘑菇了，是不是？因为这两天呢，我们一直在外面放人参嘛，就是昨天晚上我才回来的。然后今天上午休整了一上午，下午一看，哎呀，天这么好，我也不能在家待着，是不是？上我那蘑菇窝子看看去，我那蘑菇窝子，我估计那蘑菇烂的得一片一片的。希望他们都被人捡走了，捡走了总比坏了好啊，是不是？走吧，出发去看看我的窝子去。哎呀，这个地方发现猪嘴蘑了。这两天这老是下雨，我就感觉这玩意儿它能出啊。果不然真出了，你看就这个。其实我可喜欢吃这个蘑菇了，我这个蘑菇有毒啊，洗不好的话，这玩意儿中毒，身上起那小红疙瘩。哎呀，被太阳一晒的话，那就跟让火烤了一样啊。这玩意儿其实拍个黄瓜，然后拍一半蒜，放点盐、香菜，哎呀，老好了。你看，biu biu的，这个树枝上就不少啊。你看，你看那一排是不是？我要把这些蘑菇捡吧捡吧，这玩意儿其实用刀抠比较好，用手底下那些都弄不出来，还很容易就揪碎了。就这个样式的是最好的呀。哎呀，老好了，弹呐，有弹性啊，啊，而且这玩意儿一泡之后能变老大老大了。我先把这些捡捡啊，这块不少我看着。这个玩意儿吃呢，我是特别喜欢吃的，但是说真的，我真是不是特别爱捡它。因为这种啊，就是有时候树底下啊、树顶上啥的，是吧？特别容易出现那种弯弯勾勾的家伙。有时候要是在树底下这么摸着树底下的时候，就出来也吓一跳。所以说我并不是说特别喜欢捡它，不过这玩意儿真的是好吃啊，一周就只能吃一顿。现在捡了就是回家冻上，冻上之后了到冬天吃都一样，一点都不耽误。就吃它那个弹性，你看。就吃它这个弹性，这玩意儿跟小黄瓜、大蒜一拌，哎呦我绝配！这我真是担心的有点太多余了。你看这个地方走的，这都成一条小道了，这都已经到树了，这走成小道了。我过来看看他们捡的怎么样，拉没拉一下？给我拉一两块吧，我晚上炒点吃吃，是不是？哎呀，这一块烂掉了，差评，这肯定是差评，差评加1。真捡的这么干净啊！啊，这些地方这都是以前他们捡走的，是吧？都捡走了小蘑菇芽，哎，这还烂一块，差评加2。这块也是他们捡走的，行啊，捡走了比烂在树上要好，是不是？这棵树以前就可多了呀。啊，这又烂一块，差评加3，怎么整的？不算好日子就来的吗？你看这又烂掉一块，这干了个什么玩意儿？哎，哟，还给我留了一块呢。这块我就拿着了，这块太小了，给它留着，等它下回来的时候还能再捡。最底下那块也烂了，看到吧？哎，行，我担心的事没发生，这就挺好。谁捡了不是捡，是不是？要不然你说来了一看烂一树，你说心里多不得劲儿，是不是？哎呀，我还以为今天就捡那点猪嘴蘑了呢。哎，这不好起来了吗？又发现点树筋蘑，这必须得把它带上了，是不是？今晚还俩菜。哎呦，那点香菇啊，他们是捡的是真干净啊，就给我留了能有10来块。哎，我还以为今天就捡那点猪嘴蘑拉倒了呢。哎，这是得往外走了，你看，嘿，哎呀，挺嫩呢。炒一盘回家吃不了，你看，这不就挺好了吗？收着，嘿嘿，整这点玩意儿呢。哎呦，今天这点收获，要不是这点猪嘴蘑啊，今天啊就哈哈了，得亏捡了不少的猪嘴蘑，你看能有个2斤3斤的，你看。香菇没有了呀，我就今天捡这点香菇呀，
哎呀，赖赖巴巴的能炒一盘儿，也就能炒一盘儿。树筋馍能炒一盘儿，还行啊。这些东西啊，总归让你捡了吧，比放在山上让它烂了好，是不是？划拉划拉走回家，3个菜去晚上，你看，哎呀，挺好的呀。